打呼不是睡得香，睡眠呼吸中止的夺命暗号。枕边人鼾声如雷，孩子好，这叫睡得好。睡眠技师摇头，这是呼吸道在发 SOS。打呼是咽喉肌肉松弛、气道变窄的警讯，严重时每小时呼吸中断30次以上，血氧浓度暴跌到90%以下。隐形杀手是缺氧觉醒再缺氧的恶性循环，长期下来引爆高血压、心肌梗塞。居家检测法：用手机录影记录睡眠，若出现鼾声，暂停大喘气循环，快挂睡眠门诊。最绝的是止鼾神器评比，测睡枕效果胜过止鼾牙套，但都比不过减重5公斤。网友哭诉，原来打呼是脂肪的复仇，肥肉连睡觉都不放过我。